做一个好的男人，他说除了你要有坚强的心智，你还要有这个非常细腻的如头发丝一般的心思，你能体会到关心到每一个人细小的需要和变化。尤其是我看到马建成叔说他为他订了一套2000美金的西装，那是朋友间的这种亲密的友谊，然后慢慢的一点一滴的一点一滴的累加出来了。当马建部长，当很多人无数的声音告诉他说郭文贵是个坏蛋，你要出来举报他，然后你就可以得自由的时候，他能说出那一句"你判我死刑吧"。1993年，他开了大老板家具店。他一开始说呢，他说是在这个夏佩女士那里找到了一份 entry level 的工作，就是这个非常基础的这种工作。但是如果他只是在夏佩女士那边做一个，比如说一个基础的工作，那怎么可能在这么迅速的时间点上开了大老板家具店？也就1993年，接着建造了这个河南裕达。他怎么形容河南裕达的？因为贫穷而导致很多犯罪率的这个地方。他甚至引用了一家北京的报纸，他说报纸上都认定河南都是骗子、小偷、土豹子茁壮成长的地方。但是他说，郭先生居然在那里茁壮成长，那这不是传奇吗？我觉得他的意思应该是说，你看他可以和骗子打成一片，在骗子群众然后得到这个卓越的这个社会地位，然后造出了一个河南裕达。但是他不知道说，他因为他的这个眼界的限制，他没有看到过河南裕达。他要知道郭先生在这个充满了骗子、这个水浅王八多的河南造出了河南的天际线，而且是河南真正的大客厅，河南的一张名片。所以这是在腐朽当中创造出来的神奇。